初級華武太極拳第一式起勢。第二式丹鳳朝陽。第三式白猿獻果。第四式三陽開泰。第五式推波助瀾。第六式飛雁斜落。第七式轉身打虎。第八式葉底采蓮。第九式送鳥歸林。第十式神龍反手。第十一式平沙落雁。第十二式大鵬斜飛。13獅子轉頭。14燕子抄水。15金雞獨立。16雲雁歸巢。17孔雀開屏。18順水推舟。19白鶴亮翅。20羽扇畫江。21迎月花開。22白蛇吐信。23玉女穿梭。24貴妃醉酒。25太公釣魚。26迎風彈塵。27紅纓展翅。28金鳳回首。29仙人指路收勢。